我们今天来的这家店呢，叫老姜红茶牛奶，那它是24小时营业的哦。主要卖的是两类，一类呢是蛋饼，一类呢是吐司。那我们今天点的是鲔鱼蛋饼和肉松蛋吐司。除了楼下的一些散货之外呢，它还有二楼。二楼呢，是装修还稍微考究了一点，然后还有空调哦，所以夏天的话可以去二楼。现在我要来尝一下鲔鱼蛋饼，你看它的鲔鱼是非常多的，塞得满满的，然后外边裹了一层蛋，鲔鱼还是蛮多汁的，还不错，里面还是半熟蛋哦，你看断断的。肉松蛋吐司，那点单的时候老板会问你哦，因为他们家的蛋是半熟蛋，他会问你是不是可以接受，不行的话他就会帮你煮成全熟的。那我很喜欢半熟的，所以现在来尝一下，哦，里面有 cheese 哎，尝到 cheese 味了，肉松混合着蛋液。另外我们又点了两杯饮料，这杯呢是它招牌红茶牛奶，我觉得有一点点像港式奶茶，它的茶味还是非常重的，但感觉也不是像冲出来的那种，还有一点点的焦糖味。然后尝一下这个是柠檬汁，我们看到老板是先榨出来的，这个很好喝，酸酸甜甜的，我非常喜欢。